啊，不行了，雨太大了，全湿了。我们要去长岛啦，因为长岛那个停车场是要收费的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把车停在这个免费的停车场。我们打车去坐船去，会过吧？到码头啦，烟台彭长客港。哎呀，今天第一次要坐长途的客船了。我们果汁果粒也是第一次坐船。船票已经买好了，一个人45加保险，一共是48。1点45开船，还有整整半个小时，你就要坐船了，你开心吗？带狗子上岛的人还不少呢，这一会儿都碰到4只狗子，加上他们俩6只。对，我们现在去检票啦，乘船入口。看前面的大船，我们一会儿就要坐这种大船了，好开心。稍微稳重一点啊，虽然是第一次坐这么大的船，但是一定要装的淡定一点，知道吧？上去就跟坐飞机一样，上去是占座的，知道不？这个就是我们要坐的船，为什么它这么破？豪华游轮吗？人家都好些啊，就这个最破，锈迹斑斑的。走，人家都上船了，咱们也上船吧。哎呀，我有点失望，哎。我的豪华游轮不见了，上船啦！我们要上船啦！哦，这车开上去也不费劲，但是现在长岛是不让外地的车进入的。哦，上船了！果汁果粒第一次上船，我也不知道。这个上去会是甲板吗？上面应该是客舱。果汁上！哎呀，过不去。这是客舱。哦，客舱在这儿。这船上跟火车似的，还有厕所。这就是轮船的客舱，还有电视，有个小卖部。但是呢，宠物不让带入客舱，所以我就买了一个上面的票。然后楼顶这个观光的这个甲板是可以让宠物上来的，然后一人加20块钱的票钱。送了一点火腿肠，一会儿喂海鸥。客舱不让狗子进，我们狗子只能在户外，是不是？不过这儿比客舱好，客舱是封闭的，这里你看，哇，多自在！哦，好冷。今天我就在这儿待了。你待在这儿不害怕吗？有扶着呀。我好怕呀！我们登船了，然后变天了。对面是刚靠港，然后从船舱里面这些货车都开出来了。到时候我们要轮渡去大连的话，我们的房车也是这样，开到船肚子里面，然后到港了之后再开出来。我们开船了！哎呦啊！你看那个轰隆轰隆的。哎呦，跑起来这提速不行啊！提速不行？那你以为呢？还没有昨天的电摩跑得快。哎呀，挺快的啊！你看，一下就把这个船甩出去了。还有漂移。那儿有一个大船在那边，那是个货轮，那是长岛，你能看到吗？哪儿？雾后面呢。哦，看到了，长岛。出港了。太冷了。哇，海鸥围着船在飞。下雨了。你手抓稳啊！我怕一阵大风你就出去了。他们俩怕海鸥呢，在这疯狂的冲着海鸥叫。哎呦，站不稳，他们不下来。哦，哇！
死了！火腿肠不给他们俩喂。你可真忙着呢。而且是悬停，跟船保持一致的频率。你看人家的飞行速度。火腿肠还挺好吃。刚才有一坨粑粑掉下来了。我说了，我让我给你喂可以，你不可以拉我，这个不让拉呀。再给你一个。哎，为什么这么有乐趣呢？咬到手了吗？你伸出去多伸一点点，往外伸出2厘米多，好。我是雨神，新一代雨神。妈呀！一上船就开始变天，然后终于下雨了。雨一点都不大，一点都不大。对，一点都不大。集体和噼里啪啦的声音，只能说咱们俩找了个好天气。哎呀哎呀，我的妈呀！啊，不行了，雨太大了，全湿了。走走走，抱着我这个，你下。沙滩不让进客舱，你下去还是在下面那儿淋雨你在客舱门口那块不淋，走。来，过来，小石，过来。冲，走。快！走了，下船了。走。还下着雨，把这俩抱着，要不然的话一会儿踩到脏的，太狼狈了。长岛迎接我们的一场大雨，而且我们俩还没有伞，没拿伞。没错，我们是来旅游的啊，这逃难的。赶紧，快，又下来大了，快跑！哎，我们订的民宿，人家过来接我们了。哎呀妈呀，这雨真的淋死我了！长岛第一天印象非常深刻。